Hello， 大家早上好。最近看我们视频的网友不知道有没有留意，其实我们最近的视频都是在家里边拍的。原因是最近美国的疫情还是挺严重的，然后小陈也生病了。其实还有一个原因，可能细心的网友在视频里会听到有咳嗽的声音。其实孩子和 Rebecca 都有一些咳嗽的症状。因为最近这个奥密克戎这个病毒可能传染性非常强，又加上是呼吸道的，所以他们三个不停的咳嗽。其实我高度怀疑他们是被传染病毒，所以我们就已经在家自我隔离1个多星期了。中间我们是想着一直打电话预约去检测，但是每次预约不是没有，就是1个多星期以后才能轮到我们去检测这个病毒。所以我们觉得没什么意义，因为到1个多星期之后是阳性也该转阴了，所以我们就试着在网上去买一些试剂，但是网上都是卖光的。昨天晚上因为我们每天都关注，昨天晚上我们在沃尔玛网站上看到他们现在有，然后我们就买了4个，结果被取消了2个，所以今天我去拿2个试剂。然后先让 Rebecca 和张雅安检测一下，因为我是完全没有任何症状。张雅安需要上学，在家已经1个星期了，所以如果是阴性的话，明天让他上学。如果阳性的话，因为我们国内的家人也有关注我们的视频，其实也不要担心，因为他们咳嗽已经有1个多星期了，所以症状已经非常不明显了。我这会儿出发去拿我已经订好的2个试剂，是 pick up， 只要把车给停好，然后他们把东西放到附近，我去拿一下就可以了。我现在出发看看今天什么情况。其实最近的天气还是很不错的，然后孩子们都快在家有将近10天没出门了，然后孩子们也憋坏了。不知道为什么，我是这一次一点点症状都没有，可能是由于我在国内打了2针新冠疫苗以后，抗体还是足够的。然后贝卡之前5月份打了1次，然后后面就是没有约上，他只打了1针。贝卡最开始是贝卡咳嗽的比较严重，今天上午就看把这个检测一下，然后我们也放心一些。像我们这种家庭，很难不被传染上，因为加上2个节日，感恩节、圣诞节，我们和美国的家人都有来往，他们没有戴口罩的习惯。你要在美国融入当地的这个环境、当地的家庭，而不是在一个华人的环境，因为华人特别小心，我知道非常非常小心，那样会很安全，因为我们小心，他们也小心，见人大家都戴口罩，基本上没什么问题，而且华人他们都打防疫针。但是你融入美国当地的这个社会，我觉得很难不被传染，很难，所以早晚的事情了。如果是的话，他们现在都快好了，都已经好差不多了，所以我们也放个心吧，毕竟感染上有抗体了，我们知道下一步该怎么做，然后继续在家待着，还是让张雅安去上学。这就是美国的现状。现在已经到这个地方了，然后点击一下去让他们给我送过来。check in， 拿到东西了。哇塞，买了那么多天，终于买到2支试剂。其实这 pick up 其实还是非常方便的，也不用下车，不用和其他人接触。我觉得挺好的。我在这边路边看了一下，就是买东西出来的人，我发现这么严重的疫情，可能还有1半左右的人不戴口罩。我觉得是一个挺恐怖的事情。我觉得这个病毒它感染性那么强，不戴口罩，我觉得还是非常感染的几率还是非常大的。可能他们都打防疫针了吧？打防疫针以后，打了2针或者甚至打加强针以后，其实症状不是太明显，估计就像感冒差不多，估计是这样一个心理，我只能是这样分析一下。走回家，这会
会儿到家了，看看老婆和孩子们在干什么。小程程睡醒了，睡了一个好觉。到家的时候，妈妈已经把今天中午的菜都已经切好了，准备做蔬菜汤。孩子们平时不怎么喜欢吃蔬菜，所以妈妈就经常做一些这种蔬菜的汤，他们喜欢吃，就可以让他们多吃点蔬菜。然后这是买的牛肉，用这个鸡汤做的，挺好吃的。看看妈妈在干什么。对，看到妈妈开心了，看到妈妈，她说妈妈，来妈妈抱一下，一直鼓掌了。越干越卷。嘿嘿。给妈妈分享你的减肥。老婆。好吧。你是先做饭还是先检测？我先做饭。好，做饭吧。我抱儿子。做完饭，吃饭之前检测一下吧，等一下就好了，15分钟，15分钟就可以出结果了。那不是吃的。那不是吃的。你在玩什么，宝贝 ？Oh my goodness， 真漂亮！你给你的美人鱼穿了一个公主的衣服，是不是？对啊，你看。哇，不得了！小心妍今天这个发型也挺不错的。我们有网友多次留言说让你分享一期怎么给我们的孩子编辫子的视频。哇，这一锅你搞了一锅牛肉3磅。没办法啊，因为你放它又不会，对，不新鲜了。对。所以就先把所有的能吃的就多吃。我感觉你需要换一个大的锅，这个锅不行。我喜欢这个锅。好吧。因为这个锅有一个很方便的盖儿。哦。你想把那个油流出来以后，那时候你就可以很好流。哦，明白。这个牛肉看起来不错。对呀，闻起来很新鲜。你想干什么，成儿？宝强，开心，不要刺别人的眼睛啊，小程程。Hello， Hello， 好了，开心的宝成，超级开心。Fussy 的雅安超级 Fussy， 自己戴好了。不是吗？妈妈帮你戴，真漂亮！这个项链，你在哪得到的？是那个妈妈的姥姥去世后，留下了很多东西，然后我的姥姥收集了，然后不给妈妈，给我了，然后又给我一个大盒子可以装着，然后我本来觉得不好玩，自己穿不上，结果我就给妈妈，然后我今天又过来说，妈妈可不可以给回来？她就给回来了。哦，挺漂亮的，我感觉是银的，对，非常漂亮。对，妈妈说是 silver 是吧？好香啊，老婆。这是鸡汤吗？因为我们看到网友有些留言说我们吃的饭营养不是很均衡，很少吃蔬菜。其实我们尽量吧，我们是尽最大的努力让孩子吃好，对不对？而且我们就是不可能每顿饭都拍下来，对，没有拍到视频里面。一星期有好多饭，有好多饭，对，我们的孩各子也什么种各样的都吃得到，有菜，有肉，有水果，有鸡蛋，对不对？有牛奶，有酸奶，啥都有。对，这是什么？心妍雅安在看着手机在跳舞呢。咦，程程也在玩吗？哈哈哈。心妍跳的真棒。程说：“你们怎么不跳了？真棒跳的。来，程跳一下。程怎么跳？哦，后猪叫，是不是？
滚喽！然后 Rebecca 准备烤一个我们比较喜欢吃的 cheese steak 是吗？面包。面包里边有 cheese， 很香，很快就能吃饭喽。我发现你们做西餐都是餐台很干净，没什么油烟是吧？每次我做完中餐，光收拾光洗碗都洗半天。他们做西餐比较简单，没有太多的东西样数。这种面包挺好吃的，里边是 cheese， 有 garlic， 孩子们喜欢吃。配这个汤。老婆，你觉得5个够吃不够吃？不够吃都弄完。我觉得说实话5个够吃，因为还有一碗汤。好。如果再弄出来他们不吃菜的话，吃。哦，好，好，对，让他们多喝点汤。他们一人一个这个，他们多吃不行。对，多吃他们就饱了。搞啊！看说明，你千万别搞错了。不会搞错了。搞错的话，很难买到，买了好久。肯定直接跟着这个就可以。现在吧。可以啊。现在搞。我觉得这个不好玩。在鼻子里边戳来戳去吗？别人给你搞还比搞自己好，我看你的鼻子都难受。没关系，一下。OK， 开始了。Medium pressure all the walls of your nostril, 5 big circles. Do not just spin this one. 反正给医生测过的人大概知道的对这个过程。好，开始了。哦，都想哭了。15分钟以后看结果。我是说比等那个怀孕的那个测试还要紧张。比等怀孕的测试还紧张。现在开始，张雅恩开始测试了。不疼，一点都不疼，宝贝，一点点都不疼，甚至没有什么不舒服的，只会让你的鼻子痒一下。Everly， 爸爸买好足够的，你也要检测呀。你要现在看看姐姐，学习学习。姐姐如果不哭，你到时候也不哭。你需要啊，只是我们没有买到，不是现在。他有点害怕。Yes 哎 ，You're not， 你现在不做，你的姐现在做，你现在不做，因为我们没有买到。你想每次不弄？不用害怕。不用害怕，你看姐，相信妈妈。Okay, you did it. Am I gonna do it? Not now. Okay. You. Am I gonna do it today? I don't know. Not you so brave, babe. Am I gonna do it? No, not today. We don't have enough test. 你看姐姐很可怕吗？姐姐有没有哭？有没有哭？有没有疼？妈咪给你弄是不是比护士阿姨给你弄好太多了？哎，小薇薇 ，You're hungry， 饭就好了啊。现在还剩6分钟，然后还是一道杠，一道杠是 negative。我和 Rebecca 昨天晚上我们打赌，我说我要赢的话，他给我$50，然后我要输的话，我给他$100，因为我相信他的症状的确是，而且我们的家人有，我们接触过妹妹是 positive， 但是现在已经6分钟了，还是一道杠。现在这样，给谁呀？哦，绯闻呐。你给谁绯闻？如果老婆，如果没有，还有一种可能性，你知道吗？如果现在没有，有一种可能性是已经好了，因为我们已经可以得100块。可以。你说的是这个东西是良性的，是的，因为我们已经这是已经7、8天以后的事儿了。还有3分钟出结果，结果还是一道杠。Oh my goodness, you're gonna win!
Yeah, I'm so happy. We don't have. We're free. Free COVID-19. What? Mommy, what? $100 from your daddy. 小的一个显示的 Did you get it? Not yet. 2 minutes, 2 more minutes. 2 more minutes 知道结果。你还有10分钟啊！我感觉我没有，张雅也没有。张安好像有张安的这个显示。你不要看， 1, 2. 它这个 Yeah， 颜色还在跑。张安这个有点特别。你不要看，你的结果出来了，出来了。我看一下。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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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It's negative. right? Negative. Okay, let's. Negative for I mean, COVID. let's wait 50 more minutes. 说不定，他说50 minutes or 30 minutes after, right? No, don't read it 30 minutes after. Don't wait. 30分钟它就过期了，哦它任何的显示就不算。哦他说所以15分钟以后可以看 I'm negative。Money。 I'm so happy. 哎呀 ，me too。 I'm so happy. 我们 release 了。张也为我开心。我们一直觉得我们是 COVID 的，然后我们一直在家里边，是不是？对。最后10秒钟，张雅安，你的结果在最后10秒钟揭晓，过来。2、1，看一下你的结果，拿着张雅安，来看一下。一条线还是2条线？1条线。耶！ Yeah, you're free, COVID free. I don't think we have COVID in the whole house, whole family. Yeah, our life gonna go normal. 我们的隔离生活结束了。小心媛太喜欢吃这个 cheese steak 了，你吃一口你的汤，宝贝。这是小心媛喜欢吃东西的，喜欢这个东西的吃没关系，你等他不烫了，样子。吃完这个他就可以吃。哎呀，孩子们都健康的感觉真好，搞那么多呀？你看，你嘴里边搞太多了，你看这个腿，你小口小口的吃，不要一口塞到嘴这个里。腿都这个腿都这里了，这个腿都这里了。他插着腿在上面，看，这个腿都这里，这个腿。肠好吃不好吃？肠坐起来吃吧。肠好吃，哇塞，肠会说话了，好吃，很开心，这些所有的菜菜。多吃点肉啊。肠好吃的我都要死，肠长壮壮，长大大。我都要死了。 I'm glad you're happy. 你在吃 cheese，嗯吃的真香。 A real white bunny that can take. 好吃不好吃？肠是不是很好吃？ A real white bunny that has a pink leash. Please remind me of this. 真香吃的，橙吃的，看橙吃饭，用牙齿咬咬。咬一下，对，它好像咬不掉一样。凉了就。雅安心源还吃挺好的，心源雅安你没吃多少啊？你光喝汤不吃肉中啥呀？那。老婆，恭喜你们 COVID free， 我们家完全是，现在应该不是对吧？你们最明显症状最明显，你们不是，所以我们接下来开始预约啊，打疫苗吧。我打加强针，你打第2针，张雅安打第1针，然后明天正式上学。好了，我们今天就分享到这儿吧，拜拜。